但是可能大伙儿觉得奇怪了，说这剧本怎么还能边拍边写呢？这话咱们还得回到30年前啊，30多年前了，1989年初，这么一天，这卢小薇在外地拍戏呢，就接到了这个当时北京电视艺术中心副主任郑晓龙的电话了，啊，说你呀，赶紧的，你把手头的这些工作你都放下，回北京你来接一个紧急任务。怎么回事呢？当时这个北京电视艺术中心呢，就接到北京电视台下给他的一个紧急任务，这个工作，说让他在1年之内，用大概100万左右的资金，要拍出一部50集的电视剧。这任务你要一听，这几乎就是一个不能完成的任务啊。那这个任务究竟从何而来呢？怎么来这么个任务？这还得说到啊，当时中国电视领域的一个这个实际的发展情况。你看上世纪80年代啊，中国电视机拥有量是以每年30%的速度增长啊，中国人已经就是摆脱了那种几十个人在院子里头围着一台这电视机搁那看那个历史已经没有了，越来越多的家庭开始在自己家客厅里边啊单独摆这么一台自己的电视机。当时结婚不都讲的3大件吗？彩电、冰箱、洗衣机，是吧？那随着电视观众的增长，中国人对电视剧这个需求也是与日俱增啊，看的人多了，那你给人演啥呀？如果要不在1年以内赶紧拍出来这么一部50集的电视剧，那接下来的一年北京电视台没米下锅了啊。那卢小薇当时听完赶紧的急急忙忙就回到北京，这时候距离拍摄就剩下不到3个月，他就跟郑晓龙说，说拍啥呀，我这着急忙慌回来了，你把剧本给我看看吗？哼，没想到郑晓龙告诉他没剧本，就有一个7万字的故事大纲。卢小薇当时一听是目瞪口呆呀，你这